台湾在国际间的民间活动又是被中国打压了吗？目前在意大利所进行的波隆纳儿童书展，邀请到去年获得波隆纳一插画家大奖的意大利，还有台湾艺术家来进行个展，结果传出中国方面是要求主办方把台湾艺术家的台湾后面要加注中国，最终主办单位是决定说同一个展场的插画家国籍全部都不出现。全球童书产业指标波隆纳儿童书展正在意大利展出，还邀请到去年波隆纳插画家大奖得主举办个展，这其中包含了台湾的艺术家卓佩欣。A Beijing show da Taiwan, congratulations, congratulazioni。可以获得被誉为是插画界奥斯卡奖的波隆纳插画家大奖，应该是令人高兴的事情。结果是有立委爆料，这场展览疑似发生台湾被中国打压的情况。中国在意大利的外交单位啊，他们去跟他们的省长去跟他们抗议啊，这一个台湾不行，要用台湾 China， 这个就是最无聊的、最恶毒的政治介入文化嘛。立委表示，台湾在海外的文化活动当中，不止体育，连书展、插画展都要被政治打压，呼吁文化部和外交部都要有具体的作为和表态。省政府那边一直要求他，所以他做了一个折中，然后就是刚刚讲把台湾这个遮蔽。可是他不只做这一件事情，因为这个展场同时有三个作家，那原本三个作家的下面都标示了他们的国家，他就把三个作家的这个全部都取消了。文化部说明，外馆第一时间就回报情况，已经是有和书展主席和当地大使沟通，并向意大利国会表达，希望可以获得更多国会议员支持，不要在展出介绍方面打压台湾。记者陈春福台台报道。